货车速度很快，跨越车道正要超车，但下一秒巷子里突然冲出一辆货车，两车严重碰撞，货车接着又快速冲向民宅，还撞上门口柱子，车辆底盘这时突然起火，甚至冒出浓烟，目击民众赶紧喷洒灭火器，通报警消。 救护车、消防车获报火速到场，到场发现肇事货车车头严重凹陷，消防人员立刻拿出破坏剪破坏车头结构，救出受困驾驶。事故现场一片凌乱，惊动附近住户。造出来就是爆炸，就砰一个很大声啊！火伤车啊，车头烧起来啊，车弄了里家，阮咧水管几股弄啊断的啊。这起严重事故就发生在29号早上9点，新北市莺歌区3英路上。虽然现场经过清理，但柱子上仍然有撞击过的痕迹。当时货车上关心驾驶载着确信乘客和另一辆货车撞击后，再失控撞击住宅门柱，撞击力道相当大，车头严重凹陷起火。消防人员到场也立刻出动破坏剪救人，伤势最严重的关姓驾驶腿部骨折，意识不清。事故一共3人紧急送医。